小孩子反复咳嗽这个问题一直是很多家长比较关心的问题，特别是换季的时候，孩子反复咳嗽频繁，一咳就是一整天，严重的还会诱发哮喘。家长们给孩子止咳药、抗过敏药、打吊瓶、做雾化都试过了，但是只能暂缓，一停药就复发。我记得我们小时候感冒咳嗽，父母经常会用橘子皮、萝卜煮水给我们喝个2-3天，基本上就不咳了。今天分享一下这个方法。首先准备2个橘子皮，剥下来之后清洗干净，加入一点食用盐，洗干净之后把它切成丝。接着准备2块生姜，生姜也是把它切成生姜丝。再准备1个萝卜，只需要用半个，不用去皮，也是一样，把它切成萝卜丝。然后再准备几根葱白，然后那个根不用拔掉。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20分钟，直接喝这个水就可以。也可以加冰糖或者红糖或者蜂蜜。我加的这一个是桂花蜜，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